如何开缸？开缸其实我先讲，这是正常一般的开缸方式哦。那我们会整个设备购置好以后，我们先把活石给放进去，对不对？然后倒入海水 ，OK， 然后再点消化菌。其实消化菌的部分，我这边比较抱歉，我不能公布消化菌的一个配方。开缸是有3宝，那因为那不是我的 idea， 所以我不能在这里讲。那如果有兴趣的话，我会把这个当时教我如何养海水鱼缸的一个兰江的老板，那你们可以去问小魏，甚至你可以去跟他买一些设备，他会比较建议你们就是正统的养法，不要用这种纽扣缸的养法。那 OK， 那我们不讲正规开房，那我们今天讲的是小撇步，就是所谓的我这一缸纽扣缸的开缸方法，它其实不是开缸，它其实是扩缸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从原本已经很稳定的一个海水鱼缸延伸出来，建置另外一个海水鱼缸。所以我们里面的一个海水，并不是新鲜海水。我当时在建置这个海水鱼缸的时候，我是用我左手边这个4尺缸，已经养了很稳的海水鱼缸，大概已经那时候也差不多快半年，对，半年以后我才开右边这一缸，然后我将那个老水，就是我们换下来的老水，8成的老水，这个总水量是50公升，那我将近用了40公升的老水换下来的老水。然后再加10公升的新鲜的海水下去，我甚至连里面的活石都是从我4尺缸拿过来的，因为我重新造景嘛，我就多的海水、多的活石丢掉也不知道干嘛。那不然我想说，要不然就再建一缸吧，因为其实这一缸其实是要给我女儿玩的哦。那时候在实验，所以在里面学到很多，就是很好玩，所以我从里面拿活石，从里面拿水。生物都不要放，珊瑚也都不要放。每天开灯8个小时，大概1到2个礼拜。其实如果以扩缸方式来讲，1个礼拜就够了，你就可以开始放珊瑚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原本的水就已经很稳了。那很稳的水代表它里面有足够量的一个消化菌，然后石头又是从里面过来的，所以里面厌氧菌也够，菌体量都够。那时候我还有铺底沙，因为白色很漂亮，我女儿喜欢白色的底沙，我有铺。那后来我撤掉，我等下告诉你们为什么。大概1个礼拜以后，你就可以开始放珊瑚。有人说，怎么可以先放珊瑚，不是要先放鱼吗？那注意，因为我是扩缸，所以我就那时候还没有想要放鱼，我就想要先放珊瑚，我就放一些纽扣进去。那其实他们都开得很正常，很 OK。那这只尼莫其实后来才又买新的，为什么尼莫会死掉？我那时候我跟你讲坦白，就是在于底沙的部分哦，因为我们这个缸的高度其实没有很高，大概才45吧，其实真正在扣掉上面大概才40公分左右。那这样子40公分的情况之下，又铺底沙，也就是说鱼平常的活动其实是比较靠近底沙的。如果你今天你的底沙层没有很完善，它一开始建置的时候没有很完善的情况之下，你里面底沙是很容易藏污纳垢的，只要一生病，其实很难去康复的。所以在于鱼只养的时候，我会发现它很容易受到底沙的菌而生病，因为我没有下药，所以我那时候那一只迷雾就一直没办法好，反反复复。最后还是没办法 expire， 那我们就后来我就毅然决然把整个底沙撤掉，养了飘飘，养了尼莫，就一直很稳定到现在。所以底沙要不要放，其实有点看个人啦。那只要你开缸开得好，我会建议就是说底沙一开始先不要先放，像我当时就是一开始就先放底沙嘛，所以我会建议说一开始像这样子都不要放底沙。但整个鱼缸都很稳定的时候，再渐渐放底沙下去啊。当然也有人就说一开始就应该放，因为这样菌培养在底沙上面 ，OK， 我没有多大意见哦，都可以。只不过我后来到现在都不放了，因为我也怕鱼生病。所以开缸的方式
这个并不是开缸，这个其实叫扩缸，就是你要去怎样，就是你找一个朋友，他养海水，然后你要问他你的水有没有下药，啊，如果没有下药，那水又很稳定。什么叫很稳定？它 NO3 我都维持在5以内，啊，正常应该都在2吧，2，然后甚至有时候1，NO3 1或2这样。那它这样的水其实是相当好的哦。那你跟他去拿这样的海水，然后可以自己去买活石，去培养，去扩缸。我没有下任何的消化菌在这一缸，到现在1年来，我从来没有下过任何的消化菌，也没有下过任何的药，因为这缸是我的实验缸，好，那一直养到现在，所以可行，就是说这个方法是可行的。